朋友们好，我是李医师。每年的秋冬季节医院里就会出现很多咳嗽的患者。咳嗽呢，不仅影响我们的生活质量，长期咳嗽对我们的肺部的损害也非常大。实际上呢，中医有一个非常好的方法，那就是通过食疗来养肺健脾，从源头上防治和缓解咳嗽。今天呢，李医师就来给大家推荐3种养肺健脾的菜，只要从现在开始，每天多吃点它们，相信可以很好的帮助我们呢度过一个无咳嗽的秋冬。让我们一起来看看吧。第一，山药。山药是一种营养丰富、口感独特的食材，非常适合中老年人在秋冬季节使用。山药含有的大量淀粉、蛋白质、微量元素和多种维生素，其中尤其富含胡萝卜素和维生素 C。这些营养物质呢，对人体健康十分有益。其中呢，山药的淀粉质地细腻，易于消化吸收，有很好的补中益气、健脾养胃的效果，可以改善肠胃道功能，增强消化能力，对于我们的消化系统健康十分有益。那推荐它的做法，山药的烹饪方法很多，可以做汤、炒菜、蒸食等，怎么做都好吃。第二，南瓜。南瓜含有丰富的糖类物质、维生素和矿物质，特别是富含贝塔胡萝卜素和维生素 C。南瓜的纤维含量呢也很高，可以刺激肠胃道蠕动，促进消化，防止便秘，有很好的健脾养胃的作用。同时，南瓜所含的丰富营养成分，比如贝塔胡萝卜素、矿物质等，具有很好的抗氧化、抗炎作用，可以帮助我们调节人体的免疫功能，保护胃肠道的健康。对于中老年人来说呢，十分有益。推荐做法：将南瓜切片后放入蒸锅中，用大火蒸熟，再加入一些蜂蜜等调料，就是一道可口的蒸南瓜了。第三，胡萝卜。我们都知道，胡萝卜的营养丰富，它富含维生素 A 和维生素 C， 能够帮助我们促进食欲，增强消化吸收的功能。胡萝卜的胡萝卜素呢，还具有很强的抗氧化作用，能够保护胃黏膜不受损伤，防止胃溃疡的发生。重要的是胡萝卜中还富含膳食纤维，有利于帮助人体改善便秘的情况。所以呢，经常食用胡萝卜可以增强脾胃功能，促进消化吸收。推荐做法：我们可以选择把新鲜的胡萝卜切丝，加入适量的盐和鸡蛋，煎成鸡蛋饼食用，或者呢，做成胡萝卜汤一起饮用，养脾胃很有效。每当季节转换之时，人体就容易生病。希望通过这个视频呢，可以帮助大家更好的度过秋冬时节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看完今天的内容，可以帮李医师点赞分享本视频，并点亮视频下方的小铃铛，感谢大家支持。